这一讲我们继续武帝元光5年，朝廷要发动一件影响深远的大事，通西南夷。随着这项事业的发动，今天的云、贵、川地区逐渐就要被纳入到汉帝国的版图了。追溯前缘，我们需要借助《史记·西南夷列传》了解一下所谓西南夷到底是这么回事。西南夷是西夷和南夷的总称，顾名思义就是西部和南部的夷狄。西南夷就像百越一样，并不是一个国家政权，而是大大小小很多部落。拿今天的中国地图来看，大体上说，整个中国南方可以分为东南和西南两部分。东南粗略就是江西、浙江的部分地区和福建、广东、广西。西南粗略就是四川的部分地区和云南、贵州。秦始皇开疆拓土的时候，几十万大军浩荡南征，管你什么百越什么西南夷，从此都是我们大秦版图了。但秦朝忙得太快，汉朝又没有能力接管秦朝的全部疆域。对于百越那边，勉强还算建立了宗主国和藩属国的朝贡体系。南越、闽越、东欧没少给大汉皇帝添乱。至于西南夷这边，基本就是彻底放任的状态。华阳国志有记载说，高后6年成博道，开青衣。保守一点来理解的话，那就是在高后6年，汉帝国确立了对博道和青衣道的控制权。但如果激进一点来理解的话，林建明先生认为，高后6年，汉政府在博道和青衣道设置官士，管理汉帝国和西南夷的边境贸易。前面讲过，秦汉的郡县设置，凡是有少数民族聚居的县级行政区都称为道。之所以这样命名，按照严耕望先生的解释，是因为先要修一条道路通到这里，并且控制住这条道路，才能对这里形成有效统治。博道顾名思义就是有很多博人聚居的县级行政区，位置在今天的四川省宜宾市翠屏区。博人是西南夷当中的一个族群，其中又分成东博、西博、穷博等等分支。生活在博道的博人属于西博。战国时代，秦惠文王灭掉西博，原地设置博道，上级行政区可能是巴郡，也可能是蜀郡。青衣道在今天的四川省芦山县，或者是四川省雅安市名山区北。它的得名是因为当地有一条河叫青衣水，还住着一个羌族部落，叫做青衣羌。秦始皇拿下这个地方，设置青衣道，隶属蜀郡。有博道和青衣道这两个边贸窗口，汉帝国和西南夷的大小部落就这样相安无事几十年。我们读《资治通鉴》读到现在，只感觉百越那边时不时的搞出一番动静，但西南夷几乎毫无存在感。那这还有一个原因，就是汉帝国关闭了蜀郡的边界，这也算是一种闭关锁国的措施吧。但以当地的复杂地貌和当时的技术和管理手段，走私性质的民间贸易是拦不住的。巴蜀百姓偷偷和西南夷做生意，买来佐马、柏铜和牦牛这3大特产，巴蜀2郡就是这么富庶起来的。需要解释一下，所谓佐马，佐是西夷的一支，活动范围大约是今天四川省阿坝藏区羌族自治州和甘孜藏族自治州的部分地区。牦牛我们就很熟悉了，也是藏区特产。最特别的是柏铜，这就属于奴隶贩卖了，汉人买来柏人充当奴隶。汉书还有一点补充信息，说巴蜀、广汉一带购买外族奴隶，奴隶的来源地除了亳，还有滇，也就是今天的云南省昆明市一带。如果看《华阳国志·蜀志》，一开始就夸耀蜀地的富饶，说其宝则有碧玉、金、银、珠、璧、铜、铁、铅、锡、赭、鄂、锦绣、蓟、毛、犀、象、毡、耳、丹黄、空青、桑、漆、麻、柱之饶。这句话囊括了珍稀矿产、珍稀动植物、颜料和纺织品。下半句就是滇、辽、从、亳、铜、蒲600之富。这样一看，奴隶来源还有西南夷当中的辽和从这2个民族。
而且这些奴隶论品质论数量都能和前半句里盛赞的那些珍稀物资相媲美。这些奴隶到底被用来做什么呢？太平御览引郡国志说，帛人奴隶是所有少数民族当中最贤的。这里的最贤是原文，这贤是贤德的贤，应当是称赞他们心地淳朴，吃苦耐劳。他们会在荔枝园里劳作一座荔枝园里当中有上万株的荔枝树。如果这一条记载足够可信的话，似乎说明当时的四川西南部盛产荔枝，并且形成了规模性的奴隶劳作，就像美国蓄奴时代南方各州的种植园经济模式。前面我们已经很多次看到汉朝的奴隶贸易相当发达，现在又看到了一类奴隶来源，并且看到奴隶品质好，是会被当成地方特色加以夸耀的。就这样，岁月静好，转眼就到了汉武帝时代。南方爆发了芈月之乱，武帝派王徽和海安国两路大军攻打芈月，救援南越。这是前面讲过的建元6年的事情。汉军不战而胜之后，还发生了一个小小的插曲。王徽派唐蒙出使南越，毕竟汉帝国为了救援南越劳师动众，这个态度和这份辛劳必须让南越知道。南越呢，款待唐蒙，饮食当中有一种叫莒酱的美味，忽然吸引了唐蒙的注意。在唐蒙的印象里，莒酱应该是蜀郡特产，怎么会出现在南越呢？南越的疆域史料记载并不清晰，只能说它基本上包括了今天中国境内的广东、广西和越南北部，有可能南下深入到了越南中部。我们可以粗略地参考今天的中国地图，从四川到两广中间还隔着云南和贵州呢。当时的云南、贵州都属于西南夷，是汉帝国西南疆域之外的未知之地。唐蒙动了心，问南越人是从哪里得来的莒酱。南越人说，莒酱是从西北方向的牂柯来的，还说牂柯江足有好几里宽，流经番禺丞相。番禺就是南越国的国都，今天的广东省广州市越秀区。唐蒙因此知道有一条很宽的牂柯江可以把蜀郡的物品运送到南越国都，但是蜀郡并没有这样一条江南蒙心里存着这个疑惑，回到长安之后去找蜀地商人打听，果然呢把整条物流线路弄清楚了。蜀郡商人的说法是，莒酱这种东西只有蜀郡出产，蜀郡人每带着莒酱越过国境和夜郎国做生意，而这个夜郎国恰恰就是在牂柯江的江边。牂柯江确实很宽，虽然没有南越人说的好几里宽，但也有100余步的宽度，足以行船。南越一直想用财物收买夜郎，虽然南越势力大，影响力向西，可以达到同师，却始终没能控制得住夜郎国。蜀郡商人提到的同师是百越当中滇越的领地，在今天的云南省保山市龙阳区。至于夜郎，说它是国也好，说它是部落也好，疆域大约相当于今天的贵州省西部。夜郎国的国都，或者说夜郎国的活动中心就在牂柯。至于牂柯对应着今天的什么地方，说法很多，我们呢就不求甚解好了。总之，蜀郡商人提供的信息和南越人讲述的莒酱的来源，在唐蒙心里串起了一条完整的行军路线。如果从蜀郡可以很方便地抵达夜郎，从夜郎又可以利用牂柯江的航运能力顺流而下，岂不是可以大军压境，直捣番禺，轻松拿下南越国吗？南越君臣哪里想到，一份好端端拿出来款待汉朝使臣的莒酱，竟然会为自己招致灭顶之灾，真是不怕没好事，就怕没好人站在唐蒙的角度，灵光乍现也好，绞尽脑汁也罢，无非是想找一个立功的机会，立下盖世的奇功，才能挣来泼天的富贵。于是唐蒙向汉武帝上书，首先论证南越该打，因为南越王在国内用的是黄屋左道，这个是皇帝的仪仗，而且
南越国幅员辽阔，东西万余里，名义上虽然是汉帝国的藩属，其实就是一方之主。唐盟的理由就是我们熟悉的天无二日，民无二芒，物不能两大。那么从道义上打南越是应当的。以前之所以不打，是因为以当时的地理知识，要打南越只有2条路，要么是从长沙国走，要么是从豫章郡走。无论哪条路都是千难万险，交通成本太高。但是就让知识来改变命运吧。现在有了新的地理知识，我们可以走通夜郎这条路。唐蒙还说，听说夜郎国全国上下有精兵10余万，如果我们控制了夜郎国，那么大军从牂柯江顺流而下，出其不意就能够制服南越。怎么才能控制夜郎国呢？也不难，以汉帝国的强大，以巴郡、蜀郡的富饶，只要先开辟一条通往夜郎的道路，就很容易派驻官员控制当地。唐蒙的这番话里提到夜郎有精兵10余万，这显然是夸大其词了。估计唐蒙的意思是想说汉帝国控制了夜郎之后，这10余万精兵都可以收归己用吧。总之，只要在蜀郡开通一条通往夜郎的官道，那么制服南越就指日可待了。好，我们下一讲再见。